大家好，我是拜托了冰箱第6季的糖蒜爱好者杨超越。听说拜托了冰箱第7季升级成轰趴馆了。作为拜冰的老朋友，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个小礼物，当当当，条条棒。希望何老师、加尔哥还有冰箱家族的小伙伴们喜欢这个小游戏，祝大家轰趴开心！谢谢超越，谢谢超越，谢谢志明，好酷啊！哎，子明呢？策划人小明，小明，制作人呢？你还好吗？你还好吗？好，开始做人。闷死我了！欢迎小明，欢迎。好，你也要起个，我要起一个，对，我就是叫这样吧，你刚才整段的表演比较多余。多余哥，硬叫硬吧，我叫硬核，怎么样？哦，硬核可以，硬核，硬核，好吧，那我们就今天开始我们的流程吧。现在已经这样了吗？入戏了。我跟新朋友介绍一下啊，今天呢是硬核呢和宝库一起去拿的你们的冰箱里面的食材。哥，我说一句啊，我个人认为，就他俩的冰箱不值得大家努力去完成这个。抱拳了，不好意思打扰了，咋回事？大彪，这咋回事呢？打扰了。欢迎雪晴姐来到我的冰箱密室。这个是我们冰哥的冰箱，它好像是这个是比较小，不像是家里的冰箱。对，我感觉是在酒店冰箱拿过来的。指定是酒店的冰箱。对，比较简易，然后都是那种速哎食。，还有这个，这都是脱脂的，没有蔗糖的那个酸牛奶，我也老喝。是吗你看，？这都是脱脂鲜牛奶。哥，你这个冰箱里虽然都是这种健康，但是不想吃，我都。这是酒粮的冰箱。瞅这个人，你瞅这个人，你看都是喝的。哇，这是啥呀？那玩意儿蒜。直接吃的吗？这个是？对呀、天哪，没什么吃的。我们今天吃啥呀？没哎，了热。粮啥也没，热粮你活吗？你就靠大蒜活着吗？你现在需要从2个冰箱里面挑食材，然后放在盒子里。还有什么值得挑的？他们俩冰箱里东西，我啥也不想往出拿。那现在已经决定是这样了。就这样了那我就盖上了。盖上，好，拜拜。他俩的冰箱加一起都不如我。都不如你一格。对呀、都不如我一格。抱拳了，不好意思打扰了。冰冰我能够理解，因为他基本上在剧组，对所以可能对就是对。但是酒粮你我是平时爱囤我自己爱吃的一些东西。你囤什么玩意儿？那今天怎么分的对呀？我想问一下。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些小动物，然后你们在里面选跟自己性格相符的一个小动物。你给我个狗呗。有犬系，犬系是专一忠诚。如果属狗啊，酒选的是兔系。我是胖胖。哦，胖胖，对不起，卖萌粘人，纯天然无公害。我这个蛮。哦，这太符合他了。嘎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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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来吧。自己认领啊。小熊猫系，呆萌傲娇，有点寂寞，一点点而已。这是我。是有点呆萌寂寞。傲娇，你给我演一下呆萌傲娇。那我觉得你应该是狼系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剩下这个鹿系就是我了。好，现在你们已经选好了每一个小动物，对，然后呢，我们下面分队呢就是食草动物为一组，食肉动物为一组。所以就是我跟大彪
跟胖胖我们仨一队，对，然后这个那个 Carrie， 德福一队，对，雪晴姐她是跟赢的一队吃饭的，哦，你是决定输赢的人。我们3个要改一个名嘛，吃你的肉，吃你肉，你的肉，吃你肉，吃你肉组合。他们叫吃你肉，我们叫肉很多，好不好？那不就是等着人吃吗？我们自己的肉啊，我们自己，对我们待会儿的食材里面肉很多。我们派出